各位网友大家好，这一集介绍一下指标选股死叉出货选股详解。首先我们看到一只股票华润燃气，最近从高位38元跌到32元左右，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下行的一个走势。其实在它没跌之来之前的话呢，在它不断的攀升过程中是有一些出货指标，而且 EMA 的一个均线在高位出现一个死叉，通常从这个时候起出货力度比较大，而高位出现了 EMA 的一个死叉的话呢，它下行的一个风险会比较大，可能会我们会选择沽空或者要出货的一个准备。那如何去找到这样类型的一种股票做沽空或者出货呢？可以用到我们的选股器，点击指标选股，左上角有装载方案，我们点进去，选到死叉出货。以上就是死叉出货的一个入选条件，成交金额需要比较大，超过2000万的一个成交金额。 EMA 出现死叉，快线是5天，慢线是13天，当快线下叉慢线的时候，就出现了 EMA 的死亡交叉。在近期内是出现了主力出货，而主力出货的信号又非常的大，大于蓝色信号线，也就是大于100这个参数。这里高举选项，我们可以选出最近发出死亡交叉的信号、出货信号的这种沽空的一个机会的一个股票。方案的一个说明，主力在股票频频的一个走高的时候呢，不断的一个出货，而且出货的力度不断的加大，同时 K 线呢形态上均线出现死叉，需要时刻留意股价下行的一个风险或沽空机会。选择范围我们可以选择港股，选好了之后呢，它会进入到选股结果，我们可以查看最近期的一些沽空机会，比如说我们选择25天内出入信号的出现信号的，然后点击执行选股。刚才它有一个对话框问你是否需要下载保全资料，如果你的资料是完备的，我们直接点否进入到选股界面。当这个进度条到达100之后呢，它会指引我们到一个选股结果的一个板块，比如说这里有五个，都是最近期呢出现了一些沽空的一些机会的股票。好了，这集关于指标选股死叉出货选股详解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